到新东西。嗯。看到新东西。嗯。他很好奇。胖妞这是什么？胖妞它比你还要小。待会儿把他的录像放到大电视上来看看。无语啊，那是什么？啊，胖妞怎么办？动也不动的。他怎么那么喘呢？刚才是不是又跑来跑去的？是不知道在玩什么东西。不要吃，不要吃，不要吃，是塞进去。嘿嘿嘿。哒哒哒哒。你要不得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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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哎，嫌你脏。来，甜甜有味道了吧？有味道了，要吃了吧？你不饿吗？吃什么？前面吃了嘛。香不香啊？不要，那不给你。小猫。胖妞就打下去。嗯。把镜头打坏掉。跟这个画，他能知道什么是人的眼睛，但这个也他觉得，哎，这个是眼睛吗？我操！